老兵的故事還在繼續，感謝一直收看到這裡的你。這集我們來講講老兵是什麼樣的契機使他放下槍桿，轉職成為一個公務人員。這個背後的故事到底是什麼呢？讓我們來看看吧。自放下槍桿，從事公務20年軍旅生涯，使我走遍東南方國土，從廣東、廣西、海南、台灣、金門、馬祖每一個城鎮與角落，橫渡過大江重洋，嘗試到海上漂泊，歷經過地洞中生存，衝破各型各類戰場，遭遇過槍林彈雨，出生入死，吃盡人間苦頭，但也為我創造人生豐富經歷，走進知識領域，增強技能，促進我成長與茁壯，完成半生事業與心願。今兒已放下重擔，收割成果，該是滿足的時候了，亦該是為國家服務做個交代的時候。很榮幸能放下相隨相伴20年的槍桿，重新拿起筆墨，為社會為人民服務，發展未來，開創自己。就從59年開始吧。1. 結婚成家。話說從首，一路來所談的都是軍中生活，還未提及家庭和婚姻，就回頭來談婚姻和家庭吧。那是53年底結婚成家。婚姻是緣分，急也急不來的。7年前就計劃成家，到處朋友都介紹對象，看過幾十個女孩，但因軍人生活不安定及社會環境所困，皆未能如願。說來奇怪，我和徐小姐經一位鄉親介紹，第一次相親見面，並無多談。過後即回部隊，以為又已告吹。不久沒人來信，告知女方和家長均同意，問我意見如何。第二次接觸會晤，叔父們都在催促，則作點頭同意。第2個月9月11日訂婚，第3個月10月念1日，在台北市某酒店舉行婚禮。現代青年男女論談婚姻，大多都問你們交往多久，認識多深，了解程度如何，戀愛到結婚程度了嗎？可是我們結婚前既沒有交往，又不認識對方，更談不上了解和戀愛，但婚後生活並不差，好似家庭責任與戀愛開始運作，子女一個接一個來。在3個孩子完成教育之前，家都是和樂融融的，我們也享受過夫妻快樂，也互相為家庭打盼。大家都上班，也有攜帶孫輩出國四處旅遊。不過今日已80多歲，子女也已成家立業，對老年人自然有老人固執和個性，就難免時而發生摩擦，產生冷戰。不過老年夫妻大半情形如此，我相信最後必有美滿的人生，有完美幸福結局。1. 婚後生活。結婚新娘房地址是台北市仁愛路21號，一個4、5平寬小房間。該處為日據時代一家大寺廟，被大陸來台接收官員佔據，分割隔間成10餘間單人宿舍。叔父向別人頂讓來2間，一間讓我們結婚做新房使用，一間叔父和堂弟妹住，所以婚後就和叔父共同生活。叔父有堂弟讀大學，堂妹讀小學，他本人亦在上班，一家3口加上我們2人成為5口之家。生活費用按人口比例分配，共同分擔，錢交給內人保管支應家用。我的個人錢財，婚前14、5年積蓄全部落在叔父和那位鄉親身上，說什麼結婚時要還我，可是結婚後1毛錢也沒有還，又奈何他，只靠自己每月薪水過活，除交給內人生活費外，剩餘不多。幸好本人不抽煙不喝酒，沒有任何嗜好，勉強每月存下3、2千，1年積存2萬元，否則舉債度日是必然，豈能還有錢存？當時部隊駐紮在台中縣烏日訓練基地，軍中有眷屬官兵，大部分都把家眷隨軍行動，部隊調防到那裡，眷屬就搬遷到那裡，住在營房附近。我本想也這樣做，後來考慮到居住安定，東搬西遷非常不方便而作罷。況且叔父處必須一個人理家和照顧，只好每2周探眷3天，與家人共聚。這樣家庭生活過了3年，後來在景美花10萬元買棟房子，才搬離台北市仁愛路住進新房。2. 長女誕生。長女艾娜於民國54年7月13日在台北市三軍婦幼醫院誕生。當時我部隊駐紮在屏東潮州營房，潮州營房與台北市距離300多公里，在50年代沒有高速公路，只靠台鐵光華號特快車來往，從潮州至台北一趟要8、9個小時才到，就早上8時上車，晚上5、6點方抵達。按規定2周探捐一次，為期3天，往返火車上要2天時間，也就是說3天探捐，2天在火車上，只有1天可以和家人共聚，因此不得已情形之下，只好每月探捐一次，
假期延長為6天，以求達到團聚之目的。請接叔父來信告知，方於13日生產，母女平安，心中非常高興，也非常的惦念與焦急。因接信已是18號，在辦理請假回到台北已是念1號了。當趕往醫院探視時，正巧他們母女已出院，由岳母接往三重市，暫住岳家處為方坐月子，滿月後駛回台北市仁愛路和叔父們共住。從日記簿記載，女兒雖然只有1個月大，但長得相當可愛，眼睛、鼻子、耳朵都很像我，配上圓圓的臉、白白的皮膚，相信將來必然是個美人胚。有一個漂亮的女兒是多麼令人感到快慰，家中多一個女兒，事情增添不少。光是洗尿布，一天要洗2-3次，因為當時市面上還没有出現免洗尿布。方和我整天都在忙，尤其夜裡睡眠影響很大，總是放心不下，擔心她蛀涼，同時又過於心急和疼愛，精神顯得無比緊張。初為父母者是夠辛苦的。2個月大的時候，9月念5日突然接方來信，說不知什麼原因，女兒哭鬧了幾天，夜間整夜不睡，使她精疲力盡，無法照應等等訴苦，迫得急速向部隊告假，趕回家中。果然不錯，那每晚哭鬧至3-4點，非抱在懷中則不睡，連抱4-5個小時，使人手酸背痛，自然易影響睡眠不足，每晚只睡1-2個小時。1週下來，弄得頭暈腦脹，心中非常困擾與不安。做父母的受兒女折磨有什麼好說呢？大約3個星期左右，過後也就好了，他更顯得乖巧可愛。3. 男孩出世日記簿上記載，民國55年8月1日為女兒艾娜做周歲生日，邀請娘家全家、六叔全家等聚餐，以表慶賀與答謝關愛，也算是小小熱鬧一番，為父母者盡一點心意。餐後則切蛋糕，並依習俗考測小孩將來愛好和智慧，設置12件不同禮物，娜娜可愛的面龐像珍珠般的眼珠，在12件禮物觀賞一番，然後斷然拿過一支毛筆，再次就是算盤。這一項指小孩將來喜愛讀書及從事書算工作，但願他日後長大能夠這樣，那位父母就心滿意足了。同時大家都在討論，方肚子大大的，好像又要快臨盆，長女方過周歲生日，次男又要接着來，已檢查出是男的，固然是值得高興和喜悅，但回頭想一想，一個還沒長大已經夠麻煩苦惱了，接着又來一個，要如何照顧和看護？何況我身為阿兵哥，1個月只能回家幾天，薪水又微薄，你說該怎麼辦才好？真是既喜又愁。經過家人一番商議，決定方9月15日回娘家住，準備待產，預計10月念1日為產期，提前1個月的目的，好讓娜和娘家人熟忍。娘家人很多，有爸爸媽媽、哥哥、嫂嫂、弟弟、妹妹，家境也不錯，做棉被生意，堪稱魏小康之家。娘家住三重市，離台北市又很近，隨時都可以回来，這樣也減少我許多牽掛。不過父女情深，總是難免不捨。親家人雖然多，但他們真的人人都歡迎我的女兒嗎？能如我自己一樣照顧周到嗎？9月2日請接岳父來信實信，即要部隊公函，說方已準備入院待產。下午又接叔父來信實信，說方已於2日中午11時47分手術分娩，母子平安，使逝去我心中焦慮和不安，帶來喜悅和欣慰。4日起請假8天回家照顧他們母子，盡點為父為夫責任。這個假期使我疲勞極點，每天中晚2餐要從家中制作便當，跑半個小時路程送往萬華3軍總醫院給方，而且家中亦要買菜做飯，隔日又得往岳家看女兒，天天疲勞奔走，但心中仍然充滿着輕鬆和愉快。為自己兒女、自己家庭勞心勞力是不會埋怨的。孩子在醫院中生活甚乖，幾天來沒有看過他哭鬧，每4個小時餵乳一次。當護士小姐每2小時從嬰兒室抱出來時，別的小孩哭鬧不停，只有他不哭不鬧，張開小嘴左右轉動，表示需要食糧了。吃飽後又安安靜靜陪他母親睡2小時。但願孩子的將來就像現在這樣堅強和勇敢。真是他的眼淚，在困難與痛苦時永不向別人低頭，要自己奮鬥謀求出路，那就不愧為我兒子，依舊繼承我的個性和志向。國慶日外面熱鬧非凡，我卻在廚房中忙。方中午接到醫院方面通知出院，隨即抱孩子回家拿衣服，而後和大嫂回娘家住，讓岳家幫忙照顧月子生活，這樣我就放心了。4. 機車碰倒10月6日晚6時左右，送飯往醫院給方。當我走過公園路與總統府前，凱旋大道的斑馬線人行道上，
被一輛迎面疾駛而來摩托車碰倒，手中便當被砰飛出10餘公尺遠。至於是怎樣碰倒並不清楚，倒地時已失去知覺，沒有感到受傷與痛苦。此後經過多久時間亦不清楚，醒來時只覺得整個人躺在地下，頭部連續震動3次，才意識到自己被碰到，伸動手腳一下就自己爬起來。起來後發現身旁有位警員和2位青年人，一部倒在地上機車，手中便當落在10餘公尺遠。這時頭部有微微在痛，嘴角有點受傷外，右小腿肌肉碰凹下1個手指頭大，有點微痛，走路不便，其他各方面尚好。該碰凹下小腿至今幾十年尚未復原，算是不幸中之萬幸。警員先生問我，你好嗎？說還好，而急忙走去拿回便當。看見圓圓便當盒也被碰扁，湯已流前徑，幸好蓋得很緊，飯菜尚在，否則方在院中等待晚餐，恐怕吃不到了。警員再度提醒，快到醫院檢查驗傷和治療，以防日後傷勢變化。經駕該機車2位青年陪同往介壽路台大醫院檢查，由員警協助辦理手續。查驗尚未完成，已耽誤一段時間，心中非常着急。手中便當如何送往醫院給方，他可能也肚子餓了，自己感覺到應該沒有大問題。這時候該2位青年主動提出要求，願意賠償醫藥費1.5元。當時年代1.5元亦算不錯，如果我當時假裝這裡痛那裡痛，要求一筆補償是可以的，但我不願意那樣做，因為他們身為學生，恐怕不易，而我心中正在焦急方的晚餐，故接受他們要求，再往派出所辦理具結，算是了事。自那次被機車碰倒後，得到很好教訓與經驗，有一段很長時日外出，對機車特別怕，時時警惕，提高警覺。由此亦使我聯想到死亡，如果當時沒有醒過來，就那樣死去，那不是一點痛苦感覺都沒有嗎？所以凡突然遭遇災難死亡的人，是不會有痛苦的，所有的痛苦是留給活人忍受。真是鬼門關走一趟，這事兒過後並不讓任何親人知曉。5. 永臨周歲，我們民間習俗非常重視孩童周歲生日及老年人80歲華誕，無論家境怎樣窮困，經濟如何拮據，都必有舉行紀念祝賀儀式，為家中喜悅與祝福。今年9月9日是七叔60歲華誕，9月念1日是02周歲生日，相差僅有11天。按道理講，同一天舉行，既可以節省一點開支，亦可增加一番熱鬧。但七叔他們並不這樣做。七叔於9月9日舉辦華誕慶賀餐會，事前既沒有商量，也沒有告知。臨近2天，由方告知，因部隊演習訓練任務纏身，無法請假回家，謹寄回台幣2元作為餐飲費用，以表賀禮，亦算謹點心意。02周歲生日，我9月15日請假8天，念1日為孩子舉辦生日祝賀，有七叔、六叔、家人和岳父母、哥嫂、弟妹等參加，在某酒店席開2桌，大家至為高興熱鬧，和樂融融。六叔贈送5盒衣服2套，七叔送2元，岳家人送衣服2套，自己花費也不大，算是圓滿結束。尤其六叔對孩子特別慷慨與厚愛，令人感念深刻，難以忘懷。不過事情雖然已過去，所憂慮者別人會不會批評或誤會，認為七叔生日沒有回家，自己小孩生日才回來，因此造成不必要誤解而傷害叔侄情誼，是心中一大隱憂。果真如此的話，也只好由他們了。阿兵哥生活又無可奈何，所謂魚與熊不能兼顧，不必去想他吧。6. 4渡吊棚。56年5月7日中午坐2小時火車往宜蘭，約20左右到達炮兵營房，在營區休息幾小時，晚上7時乘專車南下，乘船往澎湖。這是第4度調防澎湖。在台灣10幾年，宜蘭還沒有來過，此次總算得以光臨，雖然只是那麼短時間停留，路過瀏覽一下，但整齊的街道、明亮的路以及美麗的景色，深深地印進我的腦海。這是一個美麗的城市，在人生旅途中又經歷過一個新地方宜蘭。5月8日下午2點，火車抵達高雄13號碼頭，足足坐了16個小時火車，在台灣來說是最遠的火車了，可以說是火車全程。接着是一個軍用碼頭，幾次調防外島都經過，一切都很熟悉。而軍人之友社就在碼頭上招待豐富的晚餐，以示慰勞調防外島前方的官兵。晚上7時上24號登陸艦，大概9時左右起航。因為整天整夜坐火車，加上昨晚又沒有睡好，所以迷迷糊糊的睡了一覺。第2天一早就到達某軍港了。澎湖是我最熟悉的地方，已留下不少的回憶。這次4渡重遊，以前都在馬公第1碼頭下船，今兒在這軍港好似有點陌生。很快來了2部大卡車，把我們前進人員運往房地。駐地是17高地一個小山頭，
我奉命任馬公炮兵隊輔導長，這新任務激發我高度的責任感與工作興趣，正懷住一份濃厚的工作熱情而來，抱定拿出精神完成任務。因此小山頭上雖然是那麼荒涼與寂寞，水電又沒有，風又擴得那麼大，三面為起伏波濤的海浪所環抱，但我並無絲毫畏縮，立即展開忙碌接收工作。部隊念1日始到達，仍住在光明里老營房中。5月念2日離開17高地馬公炮兵隊，回光明里營房營部，結束半個月輔導長工作。但是半個月汗水是白流了，因為我兵科不符合，師部已令發表新輔導長，使我滿腔工作熱情澆上一盆冷水，一切抱負已成泡影，弄得啼笑皆非。隊長也許見我表現不錯，所以幾度要我留任副隊長。副隊長官階尉少校，算是升官，但我再三考慮，在編制上既沒有副隊長編制，又沒有指揮部正式命令，隊長留任对將來做人做事必感不便，故而歸隊。7. 秋水伊人，春節過了幾天又要趕回部隊，可是往澎湖的人特別多，飛機等3、4班都無法坐上，只好2月7日坐火車往高雄，再從高雄坐船回澎湖部隊。坐火車10幾年來已坐過千百趟，但從未在火車上和陌生女孩談過話，聊天更是不可能，最多只是對漂亮女人瞄她1、2眼而已。可是今天卻不同，似奇蹟般出現豔遇，使我10多個小時路途中沒有半點寂寞，留下這段甜蜜美麗的回憶。從台北站上車後，座位旁邊亦坐上一位年輕漂亮小姐，與她同伴有位姐姐和2位小侄女。當火車過了2站，由她的漂亮引起我偷看2眼，意想不到她竟主動和我聊起來。起初只是談彼此前往目的地和新年過年情景，但後來就無所不談了。由於她長得甜美漂亮，人又大方文靜，態度親切可愛，使人忘了路途一切勞頓。3、4個小時過去只是轉瞬間，尤其是他們最後在6甲站下車時，出站那一刻頻頻回頭說再見啊，那是多麼甜美的身影，令人永難忘懷。令人意想不到的還在后面，自從他們下車後，正在深深陶醉於幻想中的我，這時身旁又坐上一位18、19歲小姐，使我驚奇感覺她和之前那位小姐一樣甜蜜，一樣美麗，也主動和我聊起來，而且竟把自己通訊地址、姓名、年齡都告訴了我，還很大方歡迎我去玩。不知道今天怎樣會這樣，路途上有2位小姐相隨，豔福不淺。回澎湖後，為結束這段不平凡的邂逅，亦為不辜負小姐們情誼，曾依地址寄出一信，員林縣水林鎮大山村大山國校交楊愁小姐收，以表達對伊人之感謝與懷念。這是一生中所夢想不到的豔遇。8. 出讓房屋。七叔來信說，房屋於9月念8日簽約，以75000元出讓，且需40天內搬遷，令人感到非常困惑與失望。本來我計劃拿出幾年來全部積蓄3萬元，整建騎樓和店面，退休後做點小生意。可是這一來，小生意注定做不成了，計劃已破碎了。何況多年來的老巢，顷刻間割讓給別人，又怎不使人留戀和迷惘？出讓的房地一共是2個房間與廚房、浴室，約10坪之寬，叔父房間3坪，自己房間拆除後尚剩3坪，廚浴3坪。叔父小房間已住了18年，自己房間從53年10月結婚時，自己以11000元代價向別人頂讓的，至今已整整住了4個年頭。雖然內部只有4坪之大，但還適合我家居住。本來房地產權為公家所有，價值不高。自從政府擴建馬路後，我房間含廚浴改成6坪大之店面，可整修成騎樓與內樓，一家人居住和做小生意最理想不過了。同時，政府又公告公家房地即將平價售給現住人，身價必然高漲，以引起商人千方百計，非得不可。七叔就貪於這幾萬元，設置私產購買住宅，只為自己設想，未經我同意與商量，就私自和商人簽約。天下的人都是自私的，自私是人類的天性，只為自己設想，不顧慮別人。連來5、6封信都說大家都贊成核算，究竟是核算議事吃虧，且等待將來事實證明吧。不過目前已破壞整建騎樓和做生意的念頭。事隔5年後，事實證明該原承讓人再以200餘萬元轉讓給廠商蓋建大樓。格林福秦宗親房地面積較大，已令第2棟樓房交換，價值現金1000萬，可見窮人眼光短拙，窮人永遠都是窮人。9. 購買新屋。在台灣房地價高漲期間，購屋可算是件天大難事，何況以我們所處的環境，還要考慮到合用和價錢，更是難上加難了。但舊房子已頂讓給他人整修，又是非找到新房子不可，
因此自從房子出讓簽約後，半月來找房子已把七叔他們找怕了，看房子都看累了。就算我請假回家，這幾天得看報紙找廣告，先找出適合的廣告，再從廣告上的地址東奔西跑看房議價，已經把我看煩了。最後在無計可施且迫不及待情形下，終於大家決議以13萬元購買景美萬家公寓樓下6號2樓房屋。萬家公寓是一棟5層樓，共念5戶住家樓房，位於台北市景美區景美國校旁，就在景美通往新店大橋頭處，環境很不錯。左邊是景美國校，右邊是景美溪，空氣流暢，交通方便，尤其是孩子們將來讀書就不必操心雨掛綠了。10月2日，我與出售者在某代書處簽約，定金2萬元，半個月後簽入時付款8萬，餘款全部手續完成時付清支。雖然這屋明知光線不足，坐向亦不理想，但不能不勉強將就而做決定。購下來總算自己有新房子，大家亦可鬆一口氣，不必為房子焦急和緊張。這房屋13萬元乃得利某私人關係而讓與，並非公開登報出售者。以目前市價而論，確實不太貴，價錢還算公道。格林都以14.5萬取得，可是對我們而言已是傾盡所有了。這13萬中7萬5千元是出讓我與七叔2間舊房所得，我房是結婚時1萬1千元承讓而來，已住4年。另外我拿出婚後幾年積蓄2萬5千元，上差3萬元，後由六叔向朋友借來使用，東併西湊才夠13萬元。所謂六叔向友人無力借來3萬元，其實以我看法，這款乃為六叔自己所有，不過不願承認為自己所有，以朋友借來名義，便於日後好向七叔討還而已。可見人與人之間無論關係如何密切，都存有私心，以自己利益考量為先。對於3萬元將來由七叔還或者不還，對我都沒有關係。我除讓權以外再加2萬5千，已算是超過一半產權。雖然是以七叔名義購買，但將來說不治不認賬而獨吞吧，或許這是多餘的顧慮與幼稚的想法，但人心是最難測的啊。總之該房屋購買成功，應歸功六叔協助，如不是六叔和我合力籌劃，七叔多年來非但手中無分文儲蓄，而且欠債累累，那就休想購屋了。新房子10月1日簽約，只是一個空房，內部尚未隔間與裝潢。11月17日就要遷出仁愛路，搬進萬家公寓。我真不知道一家人怎樣住，也不知道如何搬遷。而部隊駐地屏東潮州，路途那麼遙遠，不能回去，終日非常掛念而食不知味，夜難安眠。當第2個星期歸去時，七叔正在請人隔間，一個念5坪大房子，隔成3房2廳，房間很小，客廳也不大，僅能放下一套沙發，連電視都難再放下。餐廳亦只能容納一張6人飯桌。至於搬家方面，據說請搬家公司搬運，從台北市仁愛路至景美萬家公寓僅花36元，一件東西都不損，而且排放的好好的，真的感到意外，也方便極了。新房子還算安靜與舒適，但舊地方也有它值得懷念的地方，一時之間難免會令人念念不捨。10. 治療氣喘。自從婚後，人生起了變化。幾年前的我沒有任何牽掛和困擾，只要自身溫飽，任務完成，天崩下來都不放在心上。可是現在情況大不相同，除忙着辦理退休、結束軍中事務外，也要處處為妻子兒女設想，時時刻刻都在牽掛着他們，衣食住行都要操勞與擔心，責任繁重，身心難以安寧。艾娜自從1968年10月間4歲時發現咳嗽及氣喘，晚上睡覺喉中有痰，呼吸困難而帶有聲音，經陸軍總醫院及台大醫院診治，均確認為過敏症氣喘。除開藥治療外，病程醫師們面囑需注意那一類物品對孩子有過敏，勿讓孩子接近，自會痊癒。但又如何察覺出孩子過敏物品實不容易。自服藥過後好了將近半年未曾發作，而後再次咳嗽帶喘，似乎較前嚴重，整夜咳個不停，都要整夜抱着或扶在身上，在胸前或背部做按摩，使能舒適入睡，令人心痛，精神也疲困不堪。氣喘症以成人來說是最難治癒之病痛，但在小孩身上情形如何不甚了解，會使做父母者感到無比心煩，傷透腦筋。一般而言，氣喘起因多由感冒、咳嗽未能徹底治癒而引起，果真如此，則主要責任自接在父母身上。或許方一人照顧2個幼年子女，白天有麗珍堂妹協助抱抱，勉強還可以，晚上則和2個孩子3人共睡一床，恐難以看顧周到。而我又時常不在家，未能盡其為父之責，內心痛苦無比，決定從速脫下軍衣，全心全力照顧家庭。
據姚作言鄉親告知，他的小女孩2歲時亦患此症，經服蜂蜜半年，早起及睡前各服1茶匙而痊癒，今已多年未再發作，那也照樣服用，但未能見效。次年5歲起，每年入冬天氣轉涼，月月發作，每一發作至少要1周10日治療，使漸漸減輕恢復正常，連續6年之久，且亦到處請教名醫或有經驗者，各種單方均已用過，都未能見效。真是病在女兒身，痛在父母心。至11歲那年，則以羅漢菜泡茶喝，連喝半個月，並以配合香肉燉補，1天3餐食用，嗣後不再發作，終於痊癒，恢復健康發育。香肉在台北市已禁買賣，不易買到，要往中壢市買來，存放冰箱食用，是一件難以忘懷的事情。11. 次女出生，次女慧茹於1971年11月6日在陸軍軍眷婦幼醫院出生。其實我已脫下軍服，離開軍人神聖崗位，跳出待遇微薄而又難照顧家庭的環境，踏入社會，嘗試到社會就業的滋味。起初在汽車監理所就任臨時僱員，職位雖然不高，但可以領取雙薪，有軍人退休金外，又加上一份僱員薪水，生活大獲改善，而且每月尚有剩餘積蓄。除上班時間外，都可以在家照顧兒女和家人團聚，生活上得到安定與和樂。一個人生活環境改變，其心情與觀念上亦必隨之變換。妻子從小吃素，身體虛弱，原本已有1男1女，又是手術分娩，堅持不要再生。同時第2胎分娩時，即已要求醫院隨之結紮，可是院方堅稱第3胎尚在安全範圍，不必擔憂，以致未能實行結紮。幾年來都是靠藥物避孕。小兒女已是5、6歲，開始讀幼稚園。某天家中閒聊，要求妻子再生一個。經我們一番討論研究，並做心理上溝通與準備，開始計劃再生一個，無論男孩女孩都好。計劃生育必須詳加研究，且有完善步驟，使能生育出完美寶寶。如妻子多年服用避孕藥，身體上必然存有某程度藥物感染，恐不適宜及時懷孕，必須先行停止服藥3個月，讓她身體自己清理調養生息，促進身體健康至為重要。這段時間就必須丈夫配合，不能讓她受孕。果然3個月過後，第4個月亦即我們所期盼的日子，發現如願懷孕，再加上注意調養與維護，終於誕生我們心中所盼望的寶寶。小女出世卻是一位健壯幸福而又聰明乖巧的孩子。在嬰兒時期，白天由媽媽看護，晚上由爸爸照顧，又住進剛買過來新房屋中，甚少有病痛情事發生。童年時尚有子哥哥作伴，陪同遊戲，讀書聰明又用功，未曾踏進補習班一步，從小學、中學、大學一路順風，尤其學習鋼琴方面更值得一提。讀小學1年級，8歲開始投師練琴，至3年級10歲即可招徒授課，當起老師，教導2位5歲及8歲學生，賺取自己零用錢。一路都是如此，一面自己讀書，一面教導別人，甚至留美攻讀碩士、博士，大部分留學費用全靠自己半工半讀而來。至於婚姻，在攻讀博士第2年就與潘君相遇，民國90年走上紅毯，互定終身。在台美軍設宴請客，96年博士畢業授證典禮，已有1對兒女陪同外公參加觀禮行列。女婿為人善良、忠厚老實，且又愛家顧家，這真是為人父母者最大的福氣也。